吃不完直接冰箱冷藏，冷冻它就变黑了哈。很好做的哈，主要是它是黄豆做的哈，黄豆做的，所以它是一个豆制品。只要平时能吃白豆腐，你们就放心去买哈。能吃白豆腐的就放心去买就可以了哦。哦哟，这个是哎，过来不想回家喽。好想回家喽。下了。下了2分半呗。几点回家？过得好久了嘛？过得好久。过得好久了。10分钟。我们再等一下。啊？再等一下，再等一下。那个整肥了，你知道18分钟。直接是整肥了。现在哪个好那个整肥？因为他们过了白菜头，拉成拉下拉成拉下，我感觉他就。我把我视频都关了。关了嘛？来。哦哟，全部给他们扒进去炸哈，扒进去炸。油炸多长时间哈？冷油下锅炸1到3分钟，热油下锅炸个10多20秒哈。热油下锅炸个10多20秒，只要豆干两面冒点点小气泡，这样子两面它冒点点小气泡小风的就可以出锅了。除了油炸的话，火烤、油煎、煮火锅、切丝丝炒来吃都好吃。没有声音了吗？没声音了，没声音了，你是不是碰哪的了？啊，没声音哇。有声音吗？我听下。哦，有哎，现在又有了嘛？有了，现在又有了。现在有了哈。来，没有糊，这个锅里面没有糊，是那个你看起来是那个啥，这个菜籽油黄黄的哈。这些是土豆没有糊，它只会焦脆的哈。你看这些土豆都炸的焦脆的，老好吃了哈。现在炸的是1号哈，锅里面炸豆干是1号链接，4厘米的大方6笼手撕豆干，9块9 50片哈，每一片的话有4厘米大小，全部都是抽真空隔热发货，还送的有1包辣椒面。买1包豆干就给你们送1包辣椒面，2包豆干给你们送2包辣椒面。拿回家去油炸、火烤、油煎、煮火锅都好吃哈。只要你们喜欢吃贵州特产哈，想吃贵州特产的，你们都可以买这个豆干。你看泡泡的、泡酥酥、嫩散散的这个手撕豆干哈，炸好了之后两面冒点点小气泡就可以出锅了哈。除了油炸的话，豆干还可以火烤哈。手撕豆干除了油炸还可以火烤，还可以煮火锅，还可以把它切丝丝炒来吃，都好吃。实在吃不完咱们就直接冰箱冷藏。豆干冰箱冷藏保质期1个星期哈，要冷藏，冷冻它就变黑了哈，冷冻就变黑变散了，没那么好吃了。第一次来到我直播间没有买过这个豆干，咱们先买1包去吃一下哈。现在买，今天下午发哈，每天现做现发。我马上就要下播回家了哈，太冷了，马上下播回家了。你们要买豆干的话就抓紧去买啊，抓紧去买，下播之前买的今天还可以发货的。9块9的话50片这么大包，450克哈，1包50片啊，450克，抽真空隔热发货，还送的有1包辣椒面。这个是买豆干送的辣椒面，中辣20个左右，这么大小包，很好吃哈。送的辣椒面全部都是调好味道的哈，拿回家去的话什么都不用加，蘸辣椒面来吃就非常的好吃哈。来，给姨妈他们捞出来哈。哦哟，天哪，这个豆干现炸现吃哈，现炸现吃，边炸边吃，蘸辣椒面来吃，就非常非常的好吃哈。他们吃他们的嘛哈，他们喜欢吃的话就给他们吃嘛，反正赶紧吃完这一锅嘛，咱们就差不多回家了哈。捞出来，看到没有？豆干两面它全部都是冒点点小气泡，手撕豆干两面冒点点小气泡，9分钟就可以出锅了啊。喜欢嫩一点的咱们买3号哈，喜欢嫩的入口即化的直接去买3号链接的爆浆小豆腐就可以了哈。爆浆要嫩一点哈，手撕豆干的话要抠弹要有嚼劲点哈。无论你们是买爆浆还是买手撕，咱们通通给你们送的有辣椒面哈。对他们想吃就给他们吃嘛哈。没有关系，你烫不烫人家还不知道是不是？这正常人烫不烫人家不知道，人家姨妈吃饭吃了8、90年了，她吃过的盐巴差点比我们吃过的饭还多，你还担心烫不烫？姨妈知道的哦，来，姨妈能成功活到这个年纪，证明姨妈是有她的一套那个技能的哈，至少比我们专业，对不对哈？不用担心哈。咱们加辣椒，加点土豆哈，
加一点土豆去炸。